112年第一次全国羽球排名赛正在台北体育馆如火如荼进行中，其中女子单打好手小小白白玉珀，生涯曾经参加过无数场国际赛，包含两届亚运赛事，但唯独就是没有过奥运经验，也因此现年31岁的她，一心一意瞄准的就是2024年的巴黎奥运。就说真的，达到这个岁数了，就是也其实也说真的快退役了。一直以来最大的目标当然就是奥运，在上一次奥运没有入选之后。自己这最后几年的选手生涯都一直是以奥运为主，排名赛先做一个适应国际赛的强度的准备。想要争取奥运门票并不简单，必须挤进世界排名前16才能得到资格。这对过去最佳排名20名，目前也只排第37的小小白来说，还有很多努力空间。因为今年 BWF 的赛事其实新增了很多，就是真的不能像以前那样子全部参赛，就是一定势必要做选择。又加上自己想要提升排名，最主要还是期望今年1月的4个，因为我会参加马来西亚、印度、印尼。泰国打完1月份的，再接下来再边走边看。在过去几年受疫情影响，国际赛机会锐减后，今年要加倍卖力的提升世界排名，小小白坦言并不容易。过去也是羽球国手的姐姐白潇玛也对她多做叮咛，就是有空之余你就去稍微观光放松心情，当然以比赛为主，可是她就鼓励我，可能她自己当选手的时候太压力太大了，她认为心态维持比较轻松的状态才是走得长远的办法。有姐姐做最强后盾，白玉珀除了期许自己能够保持正面心态，迎接2023年的各个杯赛，也希望能从世界各地的征战中得到独一无二的人生经验，并且一圆挑战多年的奥运梦。我爱体育台梁威仪、陈威化采访报道。